1、2、3、4，一个人无本钱，也无靠山，风风雨雨一人担，停艰苦的路，无地行。袂流开，予人叫歹行。乡亲时代朋友伴，会甲有啥？含担土开拼好命。3、4，停！嗨，大家好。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我们要介绍推荐给大家的这一首呢，是詹雅雯小姐的新歌这是2023年，哇，今年度6月份不就是现在吗？的新歌，这是斗阵表词曲作者呢是詹雅雯老师，原唱也是詹雅雯老师，哇，自己写自己唱呢，太棒了哈！这是1大调4拍子的问题，44拍子的歌曲，它的速度呢是64拍，就是1分钟有64拍了速度不会很快慢慢的，比心跳还慢呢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看一下第一小节第一小节前3/4拍呢是休息所以要第一拍的后面的1/4拍才下歌嗦嗦啦，嗦咪嗦啦，嗦嗦啦，嗦咪嗦啦，嗦嗦啦，嗦咪嗦啦，一个人无本钱。一个人请把转音收带进来，本钱也是要把这个转音带进来了一个人无本钱，哆咪瑞哆瑞哆瑞哆啦啦，哆咪瑞哆瑞哆瑞哆啦啦，也无靠山。也无靠山，也无无也是有转音，哆哆咪瑞哆瑞哆瑞哆啦啦，也无靠山。我们从头来一个人无本钱，也无靠山，哆哆哆瑞瑞哆哆啦。啦哆啦嗦啦嗦嗦，哆哆瑞哆哆哆哆瑞哆哆哆瑞哆，这个轰呢也是跟头前这个字同款的，只有1/4拍这个轰呢半拍这个雾呢也是半拍，哆哆哆瑞瑞哆哆啦哆啦嗦啦嗦嗦，轰轰呜呜。一人担，风风雨雨一人担，咪咪瑞咪，咪咪咪咪瑞咪二，咪咪瑞咪二，停，来艰苦的路这个苦呢？这个咪前面还有2个转音，艰苦的路，艰苦的路，嗦啦嗦咪嗦啦，无地行，嗦啦嗦咪嗦啦，无地行。来，我们从前面艰苦的路来接这个无地行来，艰苦的。艰苦的路无地行。好，我们继续后边呢袂流开，予人叫歹行嗦啦嗦嗦，瑞咪瑞瑞咪瑞咪哆瑞瑞哆。
嗦啦嗦嗦，瑞咪瑞瑞咪瑞咪瑞哆瑞瑞哆，袂老开，予人叫歹行，袂老开，予人叫歹行。予人呢，这袂老开，后这个低开是低的啊，低的这个脚底下有一点的松，然后瑞咪呢，吼吼哦哦，这一个呢，瑞咪瑞啊，瑞咪是一个切分音没有错，但是第一个瑞呢，被前面吼哦哦人，吼哦哦人，这个吼人呢，这里吼呢有3个音，袂老开，予人叫歹行，3、4，唱到这边呢，主歌就唱完了啊。我们看到2条线，主歌就唱完了。来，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1，一个人无本钱，也无靠山，风风雨雨一人担。停停，艰苦的路。刚刚提醒过，这个口有这个转音，要记得带进来哈。我们从这里赶过来，艰苦的路，停无地行，袂老开。予人叫歹行，2、3、4，停，瑞瑞瑞哆瑞，瑞咪瑞哆瑞。来，我们再从这里副歌这边来，瑞瑞瑞哆瑞，瑞咪瑞哆瑞。来，乡亲时大，朋友伴。朋友呢，这个 re mi re 呢，前面还有个0啊，那这是一拍，这是1拍，可是它是个4连音，但是第一个音呢，第一个音要休息哈，所以只唱 re mi re， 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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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 re re mi re do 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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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 re 停 re mi re do。re re re do re re mi re do re， 乡亲时大，朋友伴。嗦咪瑞哆瑞哆啦，嗦咪瑞哆瑞哆啦，会甲有声，会甲有声。来，我们从副歌乡亲时大来，乡亲时大，朋友伴。会甲有声，停，哆哆哆瑞哆，嗦咪瑞哆哆瑞，哆哆哆瑞哆，嗦咪瑞哆哆瑞，3、4，来，含大含啊，这个大呢含呢哈，含在嘴里了哈，含大吐开，含大吐开，吐哦，吐钱的吐，对不对？来，含大吐开，拼好呀，拼好拼呢，只有1/4拍哦，含大吐开，拼好呀，2、3、4，停，咪瑞哆瑞哆啦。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，咪瑞哆瑞哆啦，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，头前的路，头前的路，A 虽然是半拍，但是它是个3连音啊。咯，这个姚文老师写谱的时候不一定是3个音啊，不过他唱的时候是3个音啊，所以我就把它写出来啊，那方便大家来练习来学唱啊，来，头前的路好 A 是后半拍，第4拍的后半拍有2个音，路行路行路哆
哆来哆，哎，这个哈，这个 re 的前面呢，我们再加一个转音哆哈，愈行愈快，哎，快呢哈，哎，这个虽然是要快，但是因为后面要换气哈，所以呢，我会唱比较短啊，就比较短一点呢，头前的路会愈行愈快。好，来一样，我们从副歌来接来，1、2、3、4。乡亲时代朋友伴，会加油声停，含担土开拼好赢，2、3、4停，头前的路会愈行愈快。咪瑞咪嗦咪瑞咪哆瑞瑞。咪瑞咪哆瑞哆哆，来五从五来，咪瑞咪嗦咪瑞咪哆瑞哆哆，有梦的人斗阵边，来有梦来。有梦的人斗阵边，3、4，哎，我们唱到这里是第一遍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呢，哎，还有哦，第一遍还有哎，要间奏8小节，然后要反复，哎，反复从哪里？哦，从最前面，从主歌又开始哈，然后又继续唱，又唱到这有梦的人斗阵边3、4，然后呢有蛇扭在哪里？哦，要接副歌啊，然后呢，乡亲时代朋友伴，会加油声。含担土开拼好赢，停头前的路会愈行愈快。有梦的人斗阵边3、4。停，哎，这里 IFINE 哦，所以这样呢，这首歌2遍半就唱完了哦。来，还记得我们刚刚讲的怎么样吗？第一遍从头唱到顶边，间奏8小节，反复又从头一个人无本钱，又唱到有梦的人斗阵边2、3、4，反复接副歌，乡亲时代，哎，然后唱到有梦的人斗阵边，哎，这样2遍半就结束了啊！来，我们刚刚教了第一段，对不对？我们来唱后面的第2段和后面的半遍啊！来，1、2、3、4、1，一个人无本钱。也无靠山，风风雨雨一人担山，停艰苦的路，无地行，袂流开。予人叫歹行3、4停，乡亲时代朋友伴，会加油声，含担土开拼好赢，停头前的路会愈行愈快。有梦的人斗阵边3、4，乡亲时代朋友伴，会加油声，停含担土开拼好赢，停头前的路会愈行愈快。
有帮的人到顶边，三四停，到顶边哦，这是詹雅雯的2023年6月最新的歌曲啊，这个励志的歌曲《到顶边》，有的帮的人到顶边哈，这个歌词上面呢，一个人无本钱也无靠山，风风雨雨一人担，艰苦的路无得行，袂绕开，互人叫歹行，袂绕开的啦哈。我们一定要哈艰苦的路哈，要勇往直前哈，不爱互人叫歹行啊，袂绕开，互人叫歹行啊，这个一定不会漏气的哈。用情是大朋友伴。会加油声停，含大土开拼好赢停，头前的路会愈行愈快，有帮的人到顶边，有梦最美。希望相随，不过有梦就是要努力去拼搏啊，对不对？才有机会成功啊！雅雯老师邀请大家，有帮的人到顶来边，你我他一起来吧！我们为自己的梦想来拼搏一下。这首《到顶边》呢，的教唱就到这边送给大家，大家做回来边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